最帅赛车手。见过赛车手穿这么帅，下面穿了一双。冰冰冰这上面挺帅的，一放脚。Let's go。坐吧，这真是。我以为，我以为坐滑冰车挺帅的，结果你很累啊，就是控制方向，那个方向盘很重很沉，手好酸。我看完之后，总体来说，小路还可以啊。你开过卡丁车的人，还开卡丁车的人不错了，对，是考驾照燃起了信心。下次见，拜拜。